TVBS 健康单元，首先先带您看到，这消息是震惊了演艺圈。这是本土剧演员傅子纯是罹癌过世，享年46岁。其实，在昨天的时候，他在住家突然就失去呼吸、心跳，送医后依旧是不治。而傅子纯其实出道20年，累积了当然是不少的影视作品，所以这回骤逝的消息也让亲友还有影迷非常不舍。去年才出席好友婚礼的本土剧演员傅子纯，经传病逝，享年46岁。消息一出，震惊演艺圈。经纪公司7号晚间证实，傅子纯日前才刚从巴厘岛度假返台，7号下午却在淡水住家突然失去呼吸、心跳，紧急送医后仍然宣告不治，研判与急性血癌有关，让家属和亲友都难以接受。据传，傅子纯日前经历母亲过世，整个人有点消瘦，但是并不知道自己生病。班长说我去吼是高心事，无感情啊。1980年出生的傅子纯，在2002年以《后山日先照》出道，2010年出演《新兵日记》杨海生一角，深植人心而爆红。后来又陆续参演多部8点档作品，成为不少人熟悉的本土剧男主角，更是在电影《血观音》中突破形象演出，展现不同面向的演技实力。但是8点档基本上都是合家观赏的节目，所以尺度基本上不可能会这么大。所以我也是第一次，就是把我第一次献给这部戏，真的是人生有史以来就是尺度最大的。这是你第一部电影？是。第一部电影就演到血观音，就直接就把能够最极限的全部都付出了。除了在荧幕前留下许多经典角色，傅子纯对工作的拼劲也让不少合作伙伴印象深刻。2010年曾因气胸接受手术的他，2025年拍摄戏剧时还因高难度动作戏牵动颈椎旧伤。不过他也依旧坚持完成拍摄，敬业态度备受肯定。如今骤然离世，粉丝观众感到格外不舍，也让台湾影视圈痛失一位实力派演员。TVBS 新闻综合报道。不过，刚刚我们看到报道里面有讲说，傅子纯其实先前他还去这巴厘岛度假，而且日常生活中好像没有太大的疼痛，怎么会突然发生这样的事情？其实胸腔科医师苏一凤他就评估了，他就觉得说，傅子纯是不是真的太会忍了呢？因为急性血癌应该会有一些征兆，甚至他也说，这可能最致命的原因就是这急性的白血病再并发所谓的整个肺栓塞。所以，我们现在看到整个血癌，其实以过去来说，有非常多的警讯可以多加注意你自身的状况，包含像是你不明原因的极度疲倦，或者是贫血、发烧，甚至连淤青跟出血也是很关键的警讯之一。因为你在骨骼或者是关节疼痛，这一些都有可能是血癌的前兆。所以以这血癌的4大风险因子来看，当然第一个跟你吃的也有关系，包含像是你的饮食实在太加工了、太甜、太油，这一些都是。还有睡眠不足、作息混乱，甚至你的压力大也是。最后看到的是毒素暴露。什么是毒素呢？可能有一些人工作环境长期在一些可能要漆油漆或者是一些异味的状况之下，整体的风险也会跟着增高。所以医师他就建议了，因为我们日常来说有几个你可以做到的，包含像是你可以多吃一些蛋白质、蔬果，还有全谷类。另外在每天的11点，晚上11点前就要入睡，最好要确保你的睡眠时间达到7个小时是比较完整的。因为刚刚有提到，其实睡眠不足还有压力大都是关键，所以最好可以透过一些运动或者是冥想的方式来疏解压力，也可以降低整体的罹癌几率。不过很关注的是，从今天开始，这整个礼拜恐怕都要这样湿湿哒哒的，因为这个雨呢要小心，可能会有一些强降雨，但影响的不只是我们的心情哦。有人觉得下雨很无助之外，有可能会有一些气象病。这是中儿科黄轩医师他其实就提出了，为什么叫做气象病呢？第一个，从我们的大气环境里面改变先来看，包含像是湿度超过50%，甚至是60%以上，还有气压下降的时候，有4大疾病最容易被诱发，还有加重。有哪一些呢？像是一些关节的慢性痛，因为我们发现，在气压下降、湿度上升的时候，我们关节附近的神经其实对疼痛的痛感感受上是会更加明显的。还有一些过敏族群，有可能会
会发作，还有皮肤炎等等的，甚至你连心血管还有你的季节性的情绪也会跟着失调。所以要怎么样子来预防？包含像是你的除湿机，当然第一个先控制好你的湿度，不要让室内的湿度这么的高。另外，你的鞋子或者是袜子淋湿之后，马上更换，不要这样湿湿哒哒的闷在里面。如果你是关节酸痛的话，你可以适时的稍微热敷一下，在你疼痛的关节热敷个5到10分钟，其实都是一个还蛮不错的方法。所以这就是医师提供大家的小撇步，说可以在这一阵子湿湿哒哒的状况之下，来缓解你的不舒服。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